王羲之故居惊现千年大墓，打开棺椁，只见一名五岁女童躺在其中。在专家勘测一番后，竟发现她是冥婚陋习下的见证，年仅五岁就被当作鬼新娘。这墓主到底是谁？居然如此丧尽天良，连五岁的幼童都不放过。保持你的好奇心，接下来让我们一起探索五岁鬼新娘之谜。在古时，冥婚是十分愚昧残忍的陋习，古人大多数较为迷信，认为如果出现一座没有妻子陪伴的孤坟，就会影响家宅后代的昌盛，甚至还会招来死者鬼魂来作怪，因此必须为其举行冥婚，避免自家祖坟中有孤坟的存在。正因为古人这样的想法，当时的风水师为多捞点好处，便使出浑身解数来哄骗他人操办冥婚。而本次的墓葬的发现，在2003年4月的一天，一支施工队在对王羲之故居进行扩建时，竟意外发现了一个神秘的黑洞，而黑洞旁还有着许多排列整齐的青砖。做建筑的多少都对这个情况有所了解，当即判断自己是挖到古墓了，接着便立马上报给了临沂文物局。在收到消息后，一支考古队迅速赶到现场，在对墓葬简单勘测过后，专家发现这墓葬规格相当的高，而因为是在王羲之故居发现，现场众人也都是激动不已，想着如果是与王羲之有关，那墓内定会有他的真迹古画，这价值可想而知。接着众人商议一番后，决定立刻对其进行抢救性发掘。但让专家没想到的是，在将墓葬封土清理干净后，竟发现它有两个墓室，难不成这还是个夫妻合葬墓？怀着激动的心情，考古队的动作不由得加快了几分，没过多久便发现了第一批陪葬品。只见一个祭祀台出现在众人眼前，上面摆满了货币、蚌壳、四季瓶等物。在对上面的文物研究一番后，专家判断这座古墓应该是建于西晋时期，这消息让众人兴奋不已。墓葬在王羲之故居，而且年代还和王羲之大致相符，没准这还真能出土不少与王羲之相关的文物。众人此时都干劲满满，马不停蹄地开始了后续的清理工作。在将封门清理过后，墓葬的墓门也随之出现在大伙眼前，两个墓门样貌是大致相同的。经过简单商议后，专家决定先对东墓室进行勘测。可让人没想到的是，这发掘工作刚开始，专家就被墓室内的场景吓得大惊失色。王羲之故居惊现西晋大墓，墓中竟躺着一位五岁的鬼新娘。不仅如此，从墓葬格局来看，明显的可以看出是一座双穴合葬墓，而按照古时的习俗，只有夫妻才可以进行合葬，难不成这是一场残忍的冥婚？这墓主究竟是谁？居然连五岁的幼童都不放过。在考古队将墓门打开后，眼前的场景看得众人毛骨悚然。只见一个极其腐烂的棺椁凌乱地躺在墓室中，而棺内还有许多细小的骨头，看着仿佛是动物骨骼。可让众人没想到的是，在将这些骨头全部清理后，竟发现是一具孩童的尸骨，这让专家当即便想到了古代冥婚的陋习。不过问题也来了，这孩童到底是谁？又为什么埋在王羲之故居下？带着疑问，考古队继续对着墓室的清理，很快便发现了许多精美的陪葬品，各种金器银器不计其数，这无疑不是寻常人家的陪葬品，而这孩童的身世肯定不简单。就在考古队紧锣密鼓地寻找可以证明孩童身份的器物时，让人万万没想到的一幕出现了。这间墓室内部竟还有一具尸骨，在经过相关人员检测后，发现居然又是名孩童。这具尸骨长约36厘米，年龄甚至还不到一岁。在他的附近同样有着许多金银器物，仅仅一个墓室就有两具如此诡异的尸骸，这种情况显然是出乎了众人意料。为了了解事情真相，考古队把所有希望都放在了一旁的西墓室中。带着忐忑的心情，考古队慢慢打开了西墓室的墓门，而西墓室也不负众望，里面陪葬品的规格甚至比东墓室更高，更是有许多东墓室没有的青铜器，每一件青铜器都造型独特，精致无比。而这些青铜器的出土再次向众人反映了墓主身份的高贵，这也让专家更加好奇墓主人究竟是什么地位。可让人没想到
到的是，诡异现象又出现了。这墓室中的尸骨竟也不是一个成年人。这具尸骸比另外两具略大一些，长约有 1.2 米。相关人员判断应该为5岁左右，这让考古人员大脑一片空白。到底因为什么才会让墓葬中出现三具孩童尸骨？而这三个孩童又究竟是什么关系？就在这时，一旁对尸骨研究的专家发现，这西墓主手上居然戴着11枚金戒指，这可是只有王妃出嫁时才会有的打扮。难不成这5岁孩童还是个西晋王妃？王羲之故居惊现西晋大墓，墓中竟躺着一位5岁的鬼新娘，手上还带着王妃出嫁才有的11枚金戒指，与其合葬的还有2名男童，各种奢华陪葬品数不胜数。而这墓主到底是什么身份？2名男童与其又是哪种关系？在发掘的过程中，专家已经判断此墓为近代大墓，墓中的陪葬品也证实了专家的想法。而根据年代和墓葬发现地来看，当时的能力制造这样墓葬的也只有司马氏和王氏家族。随着专家在对封门墙研究后发现，两间墓室所用的是一堵封门墙，而且没有二次建造的痕迹，经此可以判断三名孩童应该是同时下葬的。与此同时，人类体质专家也在对三具尸骨进行细致研究，他们发现东墓室的两具尸骨均为男童，西墓室的则为女童。这时专家不由得想到了古时残忍的冥婚制度，但让专家不明白的是，在西墓室的女童为何陪葬品会比两名男童还要多？带着心中的疑问，专家开始不停地翻阅史料，墓主的身份也慢慢地开始浮出水面。在公元317年时，东晋皇帝司马睿将自己儿子封为琅琊王，但没想到这个儿子在受封当年便遗憾去世，接着这王位便由其孙子司马安国继承，但不料这不满一岁的司马安国也在次年相继去世。在过了几个月后，司马睿的另一个儿子司马焕突患重病，为了给其冲喜，司马睿便将他封为新的琅琊王。但让司马睿万万想不到的是，这不满两岁的司马焕在得到封位后突然就病重身亡，这琅琊王的王位多少是有点问题。再根据晋书记载，司马焕死后，司马睿为他娶了阴妻，还为其修建了陵园，在之后还将司马安国迁葬在他身边。而东墓室的两个孩童，不论从年龄还是陪葬品规格，都与史料中所记载的大差不差。专家也因此判断，这两名孩童应该就是司马安国和司马焕，而西墓室的女孩便是司马睿为其娶的冥婚妻子，其身份极可能为王羲之的后人。到此为止，这墓葬中的谜团终于是真相大白。但一个五岁的小女孩就这样沦为一个陪葬品，属实是让人感到惋惜。而她的陪葬品之所以如此奢华，应该也是因为司马睿对其的愧疚之情。